大家好，我们是路必达。安卓机 DSP 的功能百百种，到底强大的 DSP 具备哪些功能？它们又是干嘛的呢？今天我带各位做个基本的了解。那今天介绍的机种是联想13寸 2K 萤幕 D1 SSX， 这台拥有目前市面顶尖的 DSP。好，从主页面进来可以看到有数位剧院跟虚拟中置的开关，有5种声道的选择，还有6种功能的调节。这一调节你可以理解成是声音的大小声，可以针对每个喇叭去做音量的调整。音效就是我们的 EQ 调整，从内建模式到专业模式，从20赫兹到20K 赫兹，你可以针对你要的音域去做增强或减弱。我们还有3种用户模式可以让你储存。Xover 电子分音器，让你设置高低音通过的范围，就是所谓的高低音过滤或分节点等等。可以分开调整前后中跟重低音的过滤点。那倾斜呢，就是它的 Q 值，影响分节点过后的声音的渐弱。一样有3种用户模式可以储存。声场调整音乐重心的位置。场景等于是切换播放的各种逻辑，比如说环境、音场混合比、强化特定的赫兹、音场的重心跟重低音的调整。延时调整各部位喇叭到你耳朵的时间差，单位是毫秒，让你听到音乐可以说是前后左右同步出现。以上是安卓机 DPS 基本功能解说，希望大家看完可以对 DPS 有更详细的了解。那喜欢这支影片可以帮我按赞分享，关注路必达，下次带你了解更详细的功能解说。